我是杨过，我是小龙女，看我的倚天剑，看我的屠龙刀。什么狗屁屠龙刀，两个乡巴佬，哼，放开。杨过，我这里有倚天剑送给你，小龙女，你的屠龙刀我去帮你做，稍等。传说刀名屠龙，剑号倚天，谁能够得到就可以雄霸天下。小龙女，你的屠龙刀已经做好了。